巴黎华人街美食通通2欧元。去年就听说巴黎3区的华人街新春美食节，今年特意来逛逛，真的是人山人海，99%都是法国人，各种特色小吃通通只要2欧元。第一家尝试了从来没吃过的包伊斯，巴黎人这几年也是越来越爱吃包子了。第二家初代抹茶卷和小杯奶茶都是2欧元。第三家 Danori， 结果只有素食才是2欧，这几份都是4欧。第四家味拉面，饺子馅挺好吃，但皮不是我最爱的那种。第五家天坛点心店，这家温州菜馆我平时就会来，这么多年了，包子还是一样非常好吃。吃了这么多，还是最爱这家。大家来巴黎想省钱又想念中餐的话，我推这一家。巴黎阿瑞兹梅蒂街区大部分的餐馆与店铺都是温州人所经营，算是一个温州区。相对巴黎其他2大华人区而言，大家都各有特色。